係做，指甲有冇用啊？你嘅指甲4甲的呢？这土炮指甲4甲了呀。啊，这个都是之前手哦，我们都是拿来做白切的哦。这猪是比较大的，这脚的小哦。你看这个猪的话都有，你看这肥肉啊都是很肥的哦。哦哟，哈哈，这猪脚做白切是很亮的，这白切啊，真品哦。来切那个来。咁四日啲有冇呢嘅？我屌一冷時睇冇時裝嘅睇。對，來我買咗啊。好。哎，哇，看着指甲有沒有？哇，這個都是之前手，這個就大了。這些每個都有4斤多的一個了。不過肉太多了，還是要多點肉啊。真的，多點肉啊。像这种猪手就是做白切最标准的了啊，一个猪手呢，基本上都有4斤多这样。这个是很大个了，就是肉多了点，我们回去还要收整一下哦。哇，这个猪脚就是天花板了，做白切就最亮的了。你看这个猪手都亮啊，最标准是这种。你看这个都是大肥猪的，这尾巴知道了。亲啊，哟，这猪脚亮不？这猪脚大款。需要几多指甲量？这种就是猪后腿啊，这是拿来炸的，拿来做猪脚扣最亮的这个。亮的。哇，这个五花肉也是亮哦。你看这么大的猪，你看那肥瘦很相间的、哦，五花肉也跟他搞了。猪脚五花肉哦，全部都跟他搞了。还有这猪前手。不能。我买过。做白切猪手呢，基本上都要在4斤左右的猪脚，4斤多的话，那4斤多的猪脚的话，只能是做到2斤1/2的白切猪手的成品了。现在这4斤的猪手的话，25斤的话，现在成本都已经到100了。所以说有很多人说我们一头猪脚100多，好贵好贵。就在市场上买的，那猪脚的。就不一样了，我们都是要找新鲜的、亮的，都是大肥猪的猪脚啊。这五花肉也搞了，都是肥瘦相间的哦。我们每天都是要买新鲜的哦。给我说来，捞给我，捞。你不呢？我买吗？好啊。哎，哎呦，这个像这种猪脚就是比较大个的、哦，这个是做白切是最好哦。你散就散了，哎。哦，做冇？少少頭睇有冇做運動買呀？啲豬啊，唔好賺佢標準呢，我賺得攰硬啊，痛苦咯各位啊，咁嘅。我賺到其他冇啲揀嘅標準啊。哪有咩？是冇？考回家好嗎？哦，3斤啦。50塊有冇？50塊。哦，減價。好嘅事。本來老嘅事。哦，順利啦。哦，太久了。我哋知啊，想把隻豬腳啊。係啊。本來，我買完冇？好嘅。標準冇豬嘅。啊，我們收這個都是全部都要砍得很標準的豬手才要的哦。沒錢了。我撈啊，我買啊，好啊。哦，現在我們收豬腳回到工廠了。哦，這些都是我們每天去收市場裡面收的新鮮的豬腳了，回來了哦。我們做白切豬腳要很講究品質的，都是要收那個很標準的這豬腳，都是土炮豬腳了哦。哦，今天呢，我們一大早就把豬腳收回來了，現在就帶你們看一下我們的生產廠家哦。這個是我們正規的廠家啊，我們生產資質、生產許可、營業執照都是采哥本人的啊。
所有的证件我们都是齐全的哦。我们化验室也有的哦，我们检验室缓冲啊，检验员我们都配有的。每批指甲我们都要经过检测检验的哦，才发出去的哦。现在我就带大家进去看一下我们生产时间，看一下我们每天收回来指甲是怎么做的，怎么流程哦。其實我一生只愛你一人。長時間哦，這個是我們工人在做指甲了，這個是我們剛收回來的指甲哦。收回來指甲之後，我們要把它清洗一下，把那血水啊、血沫啊洗乾淨一下，然後就燒下這指毛哦。现在我们呢，把烧过芝麻的指手还要细刮一下哦。这个流程我们都是采购要亲自把干好的哦，一定要把这毛刮得干干净净哦。现在呢，我们把处理干净的指手，现在就来把它剔骨了，把这大的筒骨剔下来哦。这样按住的话，轻轻的割个口哦。这骨头呢，我们把它割到关节这地方哦，就用个大骨刀哦，轻轻的把它砍一下哦，这样就好了。现在就把这骨头剔下来了哦，就可以了哦。我们现在就可以绑了，像包粽子一样把它绑起来。好，现在我们教大家绑一下指手啊。用个棍子把它合起来哦，这3条棍子哦，一定要抽紧点，这那个肉结实的啊。这个肉的话绑得越紧越好啊，那越紧的肉要紧致了点哦，那样的话指手的话就比较修长了。这样就绑好了啊。现在呢，我们就将绑好的指手下锅了啊，温水下锅就可以了。锅后放点生姜，放点葱，去腥增香的哦。再加点盐哦，加几条盐下去，倒点枸杞公文包，去腥增香的哦。然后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。现在指甲就熟了，我们倒点冰过去进去一起泡了啊。我们用这个冰水泡过的指手就是比较修弹紧致哦，比较脆的，比较爽口的哦。现在我来将泡过冰水的指手可以捞起来了，要给它晾干水分呀。现在将它放到负35度自动锅定型一下就好了。急速手掀一下，定型过的指甲给它松绑。现在我们将松完绑的指手拿到急速手掀的冻库冻起来，这指甲就完成了。这里面完全是冰火2重天哦，冷了。